各位同学好。那我们今天要介绍的单元的部分是大数据资料储存基本的概念 ，SQL 与 NoSQL 的认识。大数据时代的这个挑战的部分的话，我们是随着那个物联网的装置的普及，那这些装置的话，每天都会产生大量的即时资料。那这些资料部分的话，都会回传到伺服器，然后分析再利用。那会做出一些决策啊，一些反应的部分。那伺服器的面临的挑战的部分的话，就是大量的数据写入到资料库的时候，需要快速储存。那物联网装置变多的时候，伺服器也是要处理这样大量的请求资料。那解决方案的部分的话，有适当的去资料库的部分，像例如结构化资料，它是可以用在关联式资料库部分。那非结构资料的话，可以用在 NoSQL 的资料库。那分散式的资料库的话，可以提升资料的读写，它的效能，那可以对大量资料的话做即时的处理。那在云端的服务里面的话，可以根据需求扩展它的弹性的资源，降低它的运算成本。那确保它的可用性跟高效能的部分。那何谓资料库呢？就是在我们定义我们以特定的组织储存，还有管理这个资料的集合这些资料的部分的话呢，可以有任何的形式的资料，例如文字、数字、影像这样的资料库的话，其实来讲的话，目的是要提供高效的管理跟搜寻资料，然后可以快速的储存，然后检索、更新资料，然后提高工作的效率，还有资料的准确度的部分。那这资料库的话，可以广泛的应用在商业啊、医疗、教育、政府等等的领域。然后呢，资料库的功能里面的话，可以简单的去做储存到复杂的行为分析，然后或者是资料分析、业务分析、决策，然后再来是帮助公司做出明智的那个相关的业务的决策。那关联式资料库的部分的话呢，它的全名的话就是关联式资料库管理系统，它基于关联式资料库的模型来组织管理这个资料。那以结构化的语言查询的 SQL 来进行资料查询，然后可以更新删除或者是插入资料的部分。那管理资料库里面的话的资料是被组织成一个表格的方式，然后例如这个资料里面的话有使用者的资料或产品资讯。那在关联式资料库里面有一个重要的特性，就是资料之间的话有相关性。那这个相关性的话可以避免不相关的资料相互干扰，然后提升资料的可靠性跟安全性。那关联式资料库的一个特点的部分，在使用这样一个行列组织的资料，那每一列的话有一笔资料，那每一行的话有一个栏位，然后它是一个完整的关联式的资料库。那客户的话呢，的资料表还有订单的资料表，可以透过那个客户的 ID 来建立连结，从而实现客户订单的查询跟管理。那它也支援了那个原子性、跟一致性、跟隔离，还有远续的特性。然后呢，这样的特性呢，要确保它资料操作的时候的完整性跟可靠。那关联式资料库的话，提供使用者允许的管理权，还有它的加密的保护等等的，然后可以避免一些未授权的部分的一些存取的安全度提高。然后呢，再来是关联式资料库的话，有强大的查询能力，透过结构化的查询的部分的 SQL 语法，来对于复杂的资料做检索跟操作。那关联式资料库的话，可以透过资料表的结构化设计，提高高效能的一个管理跟储存化的资料库。那当你关联式资料库的话，有多个表格做联合查询的时候，它可以跨多个资料表来做复杂的查询操作。那关联式资料库的话呢，通过检查的这样一个机制，保证资料的一致性跟完整性。那关联式的资料库的话，查询它的资料的特点的部分。那 SQL 的话，本身它查询跟操作关联式资料库的标准语法的话，在 SQL 的操作，那让使用者可以根据不同的需求来检索这个运算源。那 SQL 的话，有支援多种的一个复杂的查询的组合，允许使用者的话多层次的对于资料的检索跟分析。那这些的资料的
查询组合的话，使得 SQL 的部分可以满足不同层次的业务的需要，还有比较灵活的检索跟分析的能力，然后也可以提高查询的效能，还有让关联式资料库的话可以自动化去进行查询最佳化。在关联式资料库储存的话，那个资料的特点，那关联式的话，的那个资料库使用的表格来储存资料，那每一个表里面的话的函跟列的组成的话是函代表是资料的属性，这些的结构的资料储存的方式呢，会让资料可以容易的去管理跟检索。那为了提高这个检索的速度，关联式资料库的话使用的索引的技术，那索引的技术的话可以用在多个列上面的话建立一个资料结构大大可以提高查询的操作那在检视一个或多个表的话，查询的结果的话，关联式资料库它提供了强大的备份跟恢复的能力然后呢，可以防止资料被破坏啊，或者是丢失等等。那关联的类型那在关联式资料库中这些的关联类型包含了1对1的关联。那每一个资料表里面的话，都有一笔记录对应到另外一笔的记录。1对多的关联的话，有一个资料表中的一个记录可以对应到另外一个资料表中的多个记录。那后者的每一笔的记录的话都可以对应到前者的一笔记录然后呢，像例如老师的话跟课程之间的关系，老师可以教授多门课程，然后那每一门课的话呢，是由一个老师来做教授。那多对多的关联的话呢，2个资料表里面的话有每笔的记录，可以对应到对方的多笔资料就例如学生对课程之间的关系学生可以选择多门课程，然后每一门课的话有多个学生修课。那在资料库的纲要那资料库纲要又称为模式那在资料库里面的话呢，它是一个形式的语言描述的一个结构它是一个有对象的集合在我们图中里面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它是一个简单的资料库纲要。那这个模式里面有4个主要的表格一个是客户、员工、产品、订单那每一个表格都有它的表格的一个关联性那我们可以帮助我们更有效的管理与查询资料。那每个表格里面的话，与其他的表格都有一定的关联，这样可以帮助我们更有效的去管理与查询资料。那在资料库纲要之间的关联那在资料库的纲要里面的话，我们会注意到这几条线的连线在这些表格里面。那这些线的表示表格之间的关联。那客户的表跟订单表之间的连线的话，这个连线表示每一个订单的话属于一个特定的客户，那可以追踪每一笔订单的客户来源。那还有产品表跟订单表之间的连线。那这个连线的话，代表每一笔的订单包含了哪些产品。那这些关联的话，有助于我们在统计销售资料跟产品的流通。还有员工的表跟订单表之间的连线的话，这个可以表示员工在处理这些订单的时候，是透过这些关联，然后以便我们追踪每笔订单的负责人，对于绩效管理跟责任管理可以有效的区分那这些关联的话，展示了不同表格之间的逻辑那个联络的方式这样的设计的话，使得我们在资料库里面可以支援复杂的查询跟分析能力，然后同时保持资料的一致性跟完整性。那在实体关联图里面的话呢，在这个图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各个实体之间的关联。那在图中里面的话，我们说明资料库里面的实体之间的关系，有助于我们在设计资料库里面的视觉化的资料结构。那图中里面的话，我们就可以看到客户的话在资料库中是一个实体，它包含了客户的代号、姓名跟电话跟地址的等等属性，然后这些属性的话可以描述每个客户的详细的资讯。这个实体图里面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订单实体的客户跟客户之间的有1对多的关系，这意味着每个客户可以有下达多个订单，然后呢，这订单里面包含了订单的代号、日期的属性，然后几乎每个订单里面的详细的资讯。那在宽宽的这个图里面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产品的实体的部分跟订单存在多对多的关系，因为一个订单里面可以
有多个产品，那一个产品里面可以出现多个订单。那在产品中的话，包含的产品代号、名称跟代号属性，这些属性里面描述的产品的基本资讯。好，那在这个框框里面的话呢，好，我们可以看到说，这个菱形的部分是代表是它是订单里面做一个联合的实体，来连线订单跟实体那个产品的实体的部分。那订单中包含的数量的属性，来记录每个订单中的每个产品的购量的数量。那我们总结这个关联性的显示实体之间的逻辑的关系，在客户跟订单之间的话，有1对多的关系，表示每个客户的话可以有多个订单，然后每个订单的话可以属一个客户。那订单与产品之间的话有多对多的关系，表示每个订单的话呢可以包含多个产品，那每个产品里面的话有多个订单。那目前的话，市面上有很多种关联式资料库。那 MySQL 的话，它是一个比较广泛使用的关联式资料库，那适合在中小企业去做应用。那 PostgreSQL 的部分，它是比较高延展性的，并兼容性的，适合在处理较复杂查询或大规模资料的一个公司企业的使用。那 Oracle Database 的话呢，它是属于一个强大企业级的资料库。那它具有一个强大的安全性跟高可用性，那蛮适合用在金融还有电信的公司里面使用。还有 Microsoft 的 SQL Server 部分，它是适合搭配 Microsoft 的一些产品来搭配使用的。它可以应用在各个商用领域里面。还有 IBM DB2 的部分，它是广泛使用在大型企业中的资料库。它也具有高安全性跟可靠性的环境。PostgreSQL 的范例的话，以托管的 App 为例，那在图中里面我们可以看到说，它是一个 PaaS 的资料库的系统一个范例。那我们可以看到一个 Post 跟 Get，它的这2个表。那组件的话有 UID 跟 Tag UID 为 Tag 的外部件。那这个箭头部分的话，可以看出它们的关联是1对1的部分。那在非关联式资料库里面的话，那它不仅仅不使用于 SQL 语法，它也可以用储存方式使用在键值来储存资料，而且它可以在非固定的 SQL schema 的部分来对于想象成变成一个 JSON 的格式的资料来储存到资料库里面。那非关联式资料库里面的话，有主要的一个特性就是它有一个比较高的弹性通常就是可以储存一些结构不固定的资料这因为它有这样一个灵活性的部分，在非关联资料库的话，它不支援 SQL 的 join 的部分的操作。那非关联资料库里面的话，有常见的代表就是 MongoDB 那它的应用一些场景里面的话常看到就是储存日志在这日志里面的话可以随时间的变化，或者是使用在社交网站上面的大量资料，那这些的资讯的部分的结构会呈现多样化。那在非关联式资料库的特点里面的话，那它的非关联式资料库它具有高度的弹性跟可扩充的套件。那这个资料库里面的话，有很好的平行扩充的能力，然后也有资源分散式储存的部分，然后也有很高写入的效能。那它也支援了非结构化跟半结构化的资料。那最后的话，这个资料库具有高可用性的部分。那在整个特点里面的话，非关联式资料库的话，它可以处理大量的资料，在即时的一个网页的一个应用程式里面的场景里面表现是很出色的。然而在这个关联资料库里面的话，是根据应用的场景来决定。那在 PaaS 里面非关联式资料库的一个范例，那我们在图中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典型一个 PaaS 的一个非关联式资料库的一个管理界面。那这个界面里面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它储存资料里面的不同的 namespace 里面，那我们可以看到一个Connect log 里面的它的名称空间，那可以用于储存应用程式的连线日志。然后在画面中的话的右侧，那我们可以看到它储存的名称，它的键值对，然后这样的范例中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它的键值对的话的 IP 位置，还有值里面的 IP 的相对使用者资讯，还有其他细节。那在管理界面里面的话，它提供简单的查询功能，
允许使用者的话来根据键的字首来查询这个特定的资料。使用的这个 PaaS 这种非关联式资料库的部分的话，它可以提高应用程式在全球的范围内储存各个资料的速度。那也可以对于分散式储存资料的话，多点部分减少延迟提高它的可靠性的部分。以上是我们对大数据资料的储存基本的概念 SQL 与 NoSQL 的认识。感谢大家的聆听。